4月4号，据香港媒体报道，一名前妻乐基尔尚未接受新西兰冲浪教练的求婚，而这位教练正是之前与乐基尔传出床照的男主角。近日该男子更是将求婚钻戒等照片晒在网上，宣布自己已经求婚成功，但是照片晒了不足半个小时就已经删除。有网友指出，这是乐基尔为了避免黎明生气，更有人爆料两人随时即兴在巴厘岛低调成婚。而恰巧黎明近日推出新歌《我可以忘了你》，其中歌词句句重伤。我只敢玩游戏，对不起，不要介意，我没有爱过你，只是爱怀念着你，是一时我。整首歌曲也被指暗示离婚心情的袒露。随后黎明解释这首歌没有任何意义，但是一个成婚，一个出歌，这一切的巧合也不得不让网友应景的联想一番呀。优酷娱乐播报，这里报道。